出来向我们讲一下，因为刚刚有一点点那个状况，就是高台推出来，你要先刹住再搬楼梯，因为刚刚是没有刹住再搬楼梯，那个高台是整个会歪掉。要记住，取消，我是取消慢慢来，我今天是楼梯一定要先记住，慢慢来，小心。那你取消，别人去演，别人通通就是取消，这个演就取消。那一凡今天还少一个副驾吗？第3场，椅子要加快，你才有缓冲时间，知道哪里有问题。我们3分钟后还好，还第一场跟第5场 ，OK。OK。张老师，你打一下那个猪八大场，因为怕你打。没关系，我到时候会闪你。来，我们那个道具组，我们这一幕先帮演员搬一下桌子椅子出来好吗？街舞走。他来了吗？开始吗？来 ，OK 啊。